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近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，言事家训，告诫祖孙，留得后辈，家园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挥斥吉星。夫和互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会亲，相视贵中。神是非不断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理事。愿力道逢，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相。人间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灵健。虚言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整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焕颜直谏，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业，今业古人。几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引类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奸臣不殿，泪吼纯金。天地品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首夫一臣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新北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辟亦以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知吾困乎，历19载。汉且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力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前忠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利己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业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腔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人人起义，去邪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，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
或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移，一以殆尽。无隐则愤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果，拈花眼行。是缺后戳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谋真经，日日除诵。此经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静精气神气，不有半点亏欠诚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言趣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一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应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言则积沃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云。唯独巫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巫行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红灯。千载不呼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灰青。灵宝齐如灵山地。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急逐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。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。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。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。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。五方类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。是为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。500
观紧随跟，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亲眼逢华显神通，择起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自清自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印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尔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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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王父领任，谢谢慈悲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各位前贤，大家也很辛苦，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有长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各位大家。晚安。